兄弟们，你使用 PR 或者 AE 还在一个一个找素材就太慢了。知域网 PR 插件的本地素材库升级了，这次直接免费，无素材数量限制，你可以自由的将本地视频、图片、音频导入到插件中，拖出来快速使用。并且音效进行文件夹分类导入后，支持模糊搜索文件夹名称，非常友好，再也不用担心频繁找素材了。并且您的视频和图片将进行 AI 标签识别，便于搜索。如果需要更多商用素材，也可以去其他菜单直接下载素材使用。如果需要这款插件，可以评论区或者私信给我，我将发给您，或者直接搜索知域素材，在官网中自行下载。